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台股大赢家，我是王秀文。昨天呢，台积电法说会结束了，但是呢，ADR 下跌，也连带呢，台股今天是开低震荡，中场呢是下跌327点，收在36804点。接下来哪些个股是关键的观察指标呢？就要马上来请教专家了。我们请教高新投顾股期双分析师麦克宏老师。好，欢迎收看台股大赢家，这个赢家记起来好不好？哦，多收看我的节目啊！哈，相信红培家，让你搬新家哈。今天哦，礼拜五喽，哦，礼拜五要干什么？礼拜五我们要为了下周做准备啊！不要忘记了，每个礼拜五麦克老师都帮你准备好下周的标股。你准备好下周钱就是你的啦，对不对？所以啊，先不要出去玩，好不好？好，那刚刚看到这个今天好像没有大涨。小小的拉回嘛，对不对？是那怎么办呢？我们要预测下周拉回才是好事啊！怎么预测下周的标股？来，今天的主题你看，下周标股抢先看哦！怎么预测呢？今天 open book， 什么叫 open book？ 考试的时候怎么样？打开出来，对，答案给你，答案给你秀出来，对不对？老师，股票也可以打开可以看啊，可以啊，我今天教你好不好？台积电我们休息一下没关系嘛，对不对？那不正好吗？有一些好股票，法说会看了吗？看了吧，对不对？对，法说会这次法说会开出来是怎么样？几乎是完美的，成绩很棒，很棒啊，对不对？这什么都好，什么都好，好在差在哪里？差在什么？就差股价啦，对不对？股价如果有拉回，买呢不是更好吗？对不对？所以既然法说会这么完美的话，那差在价格嘛。那价格有回档，你当然赶快找机会上车啊！你已经有一个完美的公司了，对不对？价格你只要漂亮就赶快上去了，好不好？所以啊，今天来讲这一集非常非常重要。如果你有跟着麦克老师，什么叫价格好？我台积电带你买多少？797还记得吗？对不对？不要讲之前，我们最近是买哪里？1760，对不对？所有的主播、导播、粉丝你都知道了哈。所以你看，跟着麦克老师，价格找到漂亮的买点就没问题了哈。好，那说老师，那台积电今天休息怎么办？没关系啊，台积电休息就是为了让什么？让其他的股票怎么样继续飙？我们不一定要每次买台积电啊，对不对？有没有其他便宜的可以买呢？如果今天每天都涨台积电，你也无聊了啦。我说实在的，对不对？所以有些好的标的，今天麦克老师帮你们找出来，好不好？找出来。所以今天这一集太重要，存起来，好不好？来，赶快看下周的标股抢先看。来，怎么抢先看呢？今天麦克老师不是告诉你要 open book？怎么样可以？居然股票可以偷看答案的，怎么偷看？来，第一个方法好不好？来，我们先看什么？美股。先看美股，为什么？美股跟台湾的系数联动系数很高啊，怎么偷看答案呢？如果今天美股有些标的喷出去了，你认为台湾那些族群会喷出去？会呀，对不对？美股如果那些标的喷得很凶，台湾股会跟上去啊，对不对？好，那老师，那美股有什么可怕的消息？来看一下来美股有一个东西很可怕最近你看美股大涨的其实美国最近大涨不是辉达不是什么涨最凶，不是辉达，不是 AMD 啊，不是微软，不是什么，居然是谁？你知道吗？有一家公司叫美国 AXT，AXT 多可怕！同学啊，单日大喷几趴？29.9%，一天可以喷29.9%，相当于30%。同学啊，一天29%，3天就1倍了。可不可怕？可怕，所以你要不要注意？当然要注意啊，对不对？所以如果今天有美国这一支 AXT 这么喷的话，那你说台湾相关的会不会喷？当然会喷啦来，那 AXT 在干什么？来看一下来 AXT 小知识，来先看一下来看你看它不止单日狂喷29%，单月狂喷80几%，3个月狂喷370%，恐怖啊！来看一年多少？一年喷6889%，有感觉吗？你如果没感觉的话，台积电现在算2000块好了，这底喷68倍，2000乘以68多少？1万多了，对不对？不止你一只股算1060变成16800，这样可不可怕？你有感觉了吧？2000就变多少？3万多了呢。所以你知道一只股票一年可以喷68倍，你要不要注意？当然要注意啊，对不对？好，那它在干什么的？它在干什么？其实 AXT 它是全球的领先的化合物半导体的制造商。什么是化合物半导体？来，麦克老师提醒你，35族隐形冠军啊！对，老师你有讲过35族隐形冠军，知道了有感觉了他在干什么的？他在做这些东西 ，AI 资料中心、光收发模组然后这个5G 无线通讯功率放大器、LED 显示、卫星通讯、地面太阳能电池。老师你刚刚规光波我听不？对不对？来，麦克老师帮你圈重点就好。你看我的节目，我不是带你做很复杂的技术，怎么让太你有空再学。我叫圈重点来，这个东西 INP 叫什么？磷化铟。
好，老师啊，帮我圈出来重点哦，这个就是他的重点啊，这就是他的重点。你说老师他在干什么的？来，我们赶快来看一下哈，什么是 INP 哈？来，今天 Michael 老师哈化身什么？这个大学教授好吗？不要忘记了 ，Michael 老师也是交大电机博士，对不对？我如果不在这里的话，我就可能去教书了，对不对？好，来看一下麦克宏好不好？哈，半导体材料小教室哈，来，那什么是半导体材料小教室呢？来，其实材料有分很多类啦哈，比如说非晶啊、多晶啊、单晶啊，哈这些东西哈，你不要想那么多，你看到往越右边就是什么越贵，好，往越右边越贵，好，非晶是什么？最简单，你常看到是玻璃。玻璃就非晶的，好不好？好，然后到多晶的，越右边越难哦。到什么单晶的？什么叫单晶？单晶你看到很多细原子，对不对？细原子每天交出来就是排列是很乱的，对不对？单晶是什么？你把它排站，把它排得好啊。排站有什么好处？你今天光要过去的时候比较容易。好，你讲如果细原子跑交错了，你光过去撞到光过不去嘛，对不对？所以今天如果单晶就是把它用技术把它排站，排站的话，光就可以快速的冲过去，好不好？那累晶是什么？累晶更厉害哦，不止排站，还要把它做的什么？做的很薄哈，所以它非单晶不可，所以累晶场技术是最高的，好不好？所以你除了累晶，就是把技术把这个细原子把排得很整齐，然后怎么又很薄所以这很难，好不好？老师啊，你讲那么多我也听不懂，好，没关系，好不好？等一下我来告诉你，最喜欢我什么？你最喜欢我告诉你叉1、2、3、4股票代号哪一只可以买就好了，没关系，马上来，好不好？总而言之啊，磷化铟累晶高技术门槛的壁垒，你看我讲这些东西，你大概就知道它这技术高不高？很高，技术高就什么？就贵。对不对？就贵你就非需要它不可。好，那相关的应用在这些，你看相关应用，光通讯、资料中心、AI 伺服器、卫星通讯，这些都是它的应用啊。这些应用不就是最热门的吗？所以你看台股在涨什么？不就在涨这些东西吗？所以你说为什么你喜欢看我节目？因为麦克老师有内容啊，对不对？我跟其他老师不太一样，好歹我们是科技人出来的，对不对？所以我懂得比你懂得多，那比大家可能多了解一点点。那我不要讲那么多，我把细节简单告诉你，我告诉你哪一只股票要标，这样就好了，对不对？好，老师，那说老师哪些标的可以注意的？这你最喜欢的，赶快来看，好不好？这些都不用管它了，好不好？来，我们来看，比如说哪一只3081的什么联亚？对，你看下周标股抢先看，我刚刚讲了，美国磷化铟先标，台湾就会怎么样？跟着冲啊！为什么？联亚是全球磷化铟最大的什么累晶厂之一啊？看累晶出来了哈，刚刚讲累晶很难啊，又要做的薄，又要排站，对不对？竞争优势，它的累晶品质优于什么？优于同业，好不好？那为什么？因为它很难做嘛，很难做，没有几家做得出来，好不好？所以这家公司要不要注意？当然要持续注意3081联亚。其实麦克老师一路都有提醒你的，对不对？继续买，继续报，有拉回都不要怕，好不好？还有什么标的来？2455的全新。全新也是一样你看它是累晶三雄竞争优势砷化镓的什么龙头股龙头股提供高品质的磷化铟什么界面，对不对？双载电晶体晶啊，获得世界大厂认证。你看那么多不重要，重要是什么？来获得世界大厂的什么认证？你自己很会做没有用啊，对不对？你要透过大厂帮你认证，有大厂的认证就是什么？就是有钱的嘛，很简单，有大厂的认证就等于你的印钞机嘛，对不对？所以245的全新你要注意。老师全新我不知道，还记得吗？我告诉你，买全新换全新，包包换新，车子换新。对，老师我知道了，对不对？所以你看麦克老师告诉你都是有意义的，好不好？好，那还有什么相关的来看一下。4971的 IETKY 来，美国磷化铟先标，台湾跟着冲。它是什么？它是全球少数 NBE 分子累晶技术，然后技术的厂商，对不对？这个 NBE 需在什么超高真空下长薄膜？超高真空下，这难不难？这很难这个技术就在这里所以这个超高真空什么意思？你想，我们今天把这个摄影棚抽真空容不容易？那很难你从旁边还有窗户啊，有什么空气都跑进来，所以抽超高真空是很难的。所以它有一个最大的致命的缺点，什么缺点？贵，对，因为技术难嘛，贵。但是贵对这个喜欢它的要用它的是缺点，但是对股价是什么？是优点啊，对不对？因为它技术门槛很高很贵，所以股价就容易怎么样？一直创新高，好不好？所以 IETKY 也要注意。Michael 老师的粉丝不用讲了，对不对？我们在这里布局到这，哇，已经到这里来，你看多开心了来，对品质的要求是股价的什么优势？一家公司对品质很要求，我跟你讲，股价你都不用担心，都不用担心，好不好？好，那还有什么呢？来，像这个4991的环宇 KY。环宇 KY 也是一样，美国磷化铟先标，台湾会怎么样？
跟着冲哦，累金三雄竞争优势，专注于累金后的晶圆代工哦，跟 PD 是什么？光侦测具叫做 photo detector， 好不好？好，小秘密来告诉你哦，来小秘密你最喜欢的哈，华宇 KY 吸手什么 AOI。Michael 老师讲过很多 AOI 了，对不对哈？他基本 AOI 很强，华宇 KY 不会太差，好吧？抢攻资料中心的什么大笔哦？我们刚刚讲几只股票都属于前端的，哦，这属于做什么？做后端的，哦，做后端。你看 Michael 老师前后都帮你找到了，对不对？好，那你说老师啊，那你讲那么多哦，你也告诉我了一些标的，但是啊哈，我提醒过大家很多次，今天呢哈，老师啊，我们不是来当专家的，对不对？你要当专家吗？当专家研究很多，我看电视上很多老师，都很棒，哇，写了好多，哦，好像很厉害，对不对？但是重点是什么？我们要来当什么赢家的？赢家的，不要忘记了，你现在收看的节目是什么？台股大赢家，对，台股大赢家，我不会取名称叫台股大专家吧，对不对？为什么我要叫大赢家？因为我就是要让你赢钱，赢钱最重要嘛。对你来讲，这些有什么意义？都没意义啊，对不对？老师，你刚刚讲那些标的真的不错吗？你喜欢什么？你喜欢我告诉你，叉，赶快买就对了，对不对？来想一下，来看一下，你看3081联亚，麦克老师有没有提醒你？有啊，你看，我还跟你讲，当时在第一档的时候我就告诉你，你看在电视节目截图在这里哦，你看我说怎么样毛利率上升，联亚在这里，矽光子概念股，我偷偷笑那么开心，对不对？你看当时我讲这个联亚的时候才多少钱？才400块，400块，现在多少钱？你自己看一下，有没有吓死？2600，财富怎么翻倍啊？不就看这样就翻倍了吗？对不对？哦，你看还有什么？来联亚刚才讲过，你不要忘记了吧？最大累金厂，对不对？还有什么？你看全新有没有？有啊，全新我告诉你，35族化合物半导体都涨，有没有看到？买全新换全新。包包换新，车子换新，老公换新，不，什么都换新，好不好？哦，你看，你看从154块我讲的时候100，现在通过300了，才2倍而已，小 case， 这边都6倍，你觉得这边会不会6倍？有机会啊，有机会啊！来，再来什么497的 IETKY， 你看当时我跟你讲，赚钱的机会来了，赚钱的机会，矽光子看到，结果从100多块，胖700多块，5倍，还有什么环宇 KY 更不用说，环宇 KY 你看，我跟你讲台股之光什么矽光子，对不对？你看矽光子，结果你看发生什么事？环宇 KY 从176到637，对不对？同学啊，你看要是有这个发简讯给你多好，对不对？这2支如果发简讯给你多好，懂了就懂了，我就不要讲太多了你自己有收到了多开心的，开心到不行了，对不对？好了，那说老师啊，对，你讲这些东西好像很不错，现在我开始喜欢什么？喜欢3个字 ，INP 叫什么？林化音了，对不对？因为麦老师跟你解释完林化音之前带你做了，现在都赚很多钱，你是不是喜欢他了？很喜欢的，对不对？来，现在想不想要更喜欢？来，我再准备一支给你，也是林化音相关的，还没讲过，赶快要注意了，好不好？来，这一支来，我帮你分美国版的，跟台湾版的。因为你知道美国版喷出去，台湾版就喷出去了嘛，对不对？刚刚你也看到例子啦，对不对？好，来看一下，赶快找到它来，手机拿出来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好不容易找到一支了，来，在这里在这里，好不好？来我边讲你边找它来左边是台湾版的，好不好？右边是什么？美国版的林化音，好不好？那你记得找到它看是哪边黑黑的地方，自己手机拿出来找来，既然这个 INP 林化音这么夯我再帮你找到一支，再拼5倍。再拼5倍来，左边记得是台湾，右边是美国的我们来看一下来它是什么？它是林化音的什么先驱？先驱为什么你知道吗？来看一下它很早期就投入了什么 INP 的开发而且成为国际大厂代工的什么首选不止这样它还积极布局 AI 资料中心。低轨道卫星 CPU， 这不都最夯的吗？这就怎么样？这叫3箭齐发3箭齐发，它3个都有积极的布局最重要什么事情？来看右边，刚刚你也看到了美国的 INP 对美国 XT， 它1年狂奔几倍？68倍，68倍。我跟你讲，如果一家族群一个公司喷了68倍，台湾绝对不会太差，台湾绝对不会太差然后它喷68倍，我们喷个6-8倍就可以，6倍8倍也不错了吧，对不对？所以你记得这一家公司很棒，它既然是先早期嘛，我跟你讲，很多东西早期切入的一定比较有优势，对不对？所以你赶快花一点时间好不好？最后给你20秒钟来左上左下右上下，我相信你想找左边嘛，对不对？左边看到黑黑的地方好不好？把手机拿出来，拍一下扫一下找一下，你就可以知道说它到底是谁。你刚刚已经看到那些标的喷了好几倍了，对不对？这一支如果又喷好几
我跟你讲，你又会给 Michael 老师鼓鼓掌了，好不好？哦，所以怎么找标股？Michael 老师是有逻辑的，对不对？从美国找进来，从技术找进来，然后就直接给你叉，这样多好啊！你去哪里找这么贴心的好老师的哈？好了，那这个上半段不错了哈，下半段我要告诉你，下周标股我们要赶快把你挖掘出来哈。我常讲挖掘真相找标股，看 Michael 老师的节目就对了哈。广告过后马上回来，不要走开哦。昨天那只是不是又涨起来了呢？又一根涨停板。今天的标股我帮你放在说明栏哦，标股快去领起来！欢迎回来台股大赢家哦，在享受明后天的周末之前，我们现在来抢先布局一下下个礼拜还有哪一些标股值得关注呢？马上把时间交还给老师。好，抢先布局很重要啊！这一支就赶快布局了啦，不要再拖了，好不好？同学你要想啊，美国可以喷68倍。68倍台湾你觉得会喷个6倍8倍吧？最少吧，不小心给它喷68倍怎么办？所以赶快找到它你已经看到台湾版的林化音了，对不对？我刚刚讲了一些东西我相信你一定对它很有感觉了，早期介入了嘛，对不对？好，所以标股怎么找？除了从美国开始找之外，Michael 老师再从哪里帮你发掘呢？你看我的节目就是为什么？因为 Michael 老师总是提前帮你找嘛，对不对？我常讲怎么讲？谁能够预告在前，谁就会什么很有钱，对不对？好，来什么预告在前呢？来，我们再从下周标股来抢先看什么事情？看一些如果财报不错的好不好？当然好啊，对不对？财报当然好，这是很重要的一个指标啊，对不对？所以下周标股抢先看 ，Michael 老师再找几只财报自优生财报自优生，像什么嘞？6861的什么瑞声光电它财报自优生它是谁？它是群创转投资的公司台湾首家100%整机设计加制造的什么 X 光感测器的供应商，对不对？来，重点是财报好不好？3月营收怎么样？创新高了，创新高！一家公司营收创新高，绝对不是没有理由的，对不对？来买进讯号看一下工具出现买进讯号60块来讲，现在100多块，其实都还不贵你有工具还是不错，工具可以带你买在60块，多好啊，对不对？来看一下人家的财报多好，你看这里有没有？有上去了吧？这是营收创新高的表现对不对？如果你自己的营收创新高，如果你儿子分数创新高，长得像这样，那多好，那通常不会太差，就考上台大医科了，对不对？好了，还有什么标的？来，6548的什么长科？对，长科，你看一下长科发生什么事？你看半导体、封装导线、制造大厂，3月营收创新高，基本的Michael 帮找到了来，之前有听的前几集 ，Michael 老师跟你讲什么？辉达 HVDC 对吧？掀起电力大革命，对不对 ？High Volt Direct Current 高压直流电，还记得吗？讲到一只股票叫什么？台达电，对不对？好，那现在呢？你除了这个电力大革命，除了这个什么电源要升级，电源升级之外，什么东西也要升级？导线架也要升级，导线这里不是这里吗？对不对？来，那刚开始又出现什么讯号？不就很完美了吗？刚刚出现买进讯号，需求大爆发，营收大爆发，然后呢又需求跑出来要升级了，那刚刚又出现买进讯号，对不对？股价又不贵，才50几块而已，买进讯号出来了所以自己好好注意不要被 Michael 老师刚开始讲你没注意，过了几个月讲哇又红了半天，你又少赚好几倍了，好不好？还有什么标的不错的？来，3673的什么 IETKY 触控技术领导厂商，转型中利用什么 TSV 玻璃通孔技术切入半导体先进封装。之前我们讲过很多细穿孔，现在看一下什么玻璃穿孔，对不对？来 TPK 对，那买进讯号出来了有没有？有啊，出来了，40几块，现在也才70几块，也还不贵所以赶快注意好这一支这支本来标的就不错了，对不对？好，接下来下周标股抢先看，还有什么方向去找呢？我想你看我的节目，你应该知道 ，Michael 老师有提醒你过很多事情，像这个，有些东西如果涨价了，涨价就是最大的利多嘛，对不对？一个公司的产品涨价，一个族群的这个族群涨价，对不对？材料涨价，那都是很大的利多啊。因为什么？涨价了，售价变贵了，本来卖你100块，现在卖你1000块，公司的营收就跑出来了，营收跑出来，毛利又增加，毛利增加，股价不就跟得上去了吗？所以标股很多时候是涨价就是最大的利多。老师你讲过啊，对啊，没有错啊。像什么被动元件涨价啦，对不对？Michael老师提前帮你发现你被动元件不就赚到钱了吗？来，那有没有什么东西你没注意到的？有什么东西又开始要涨价的 ，Michael 老师又帮你抓出来了。我跟其他老师不一样在哪里？我领先呐。来，什么东西又涨价知道吗？来，有个东西叫做功率元件。老师我没听过功率元件也涨价了。对啊，注意了，功率元件开始涨价了来，又来了，你要趁涨价前，涨价刚开始赶快注意嘛。像5425的什么台半
好，涨价，我知道，那我怎么切进去呢？来，世界独创的东西又来了。世界独创这条线叫什么线？白色这条叫楼梯线。楼梯线前面有没有上楼梯？没有呢。你看股价反弹，股价上去，但是楼梯线都是保持下楼梯，因为它是什么？它是 AI 的攻击嘛，对不对？它没有上楼梯表示告诉你还不急着反转。但是你发现一件事哦，什么事很重要？到了这里开始出现什么？上楼梯，看到这里出现上楼梯，上楼梯就是一个什么？一个转折啊，对不对？转折出来之后发生什么事？转折出来之后，跑上去了，刚刚开始哈，所以这支标的呢要不要注意？当然要注意了哈，所以赶快注意好它哈，功率元件涨价，功率元件涨价了哈，所以52.5的台半注意一下。好，那还有什么标的要注意的呢？赶快来看哈，来，等我一下，来看一下。好，来，好，那接下来还有什么呢？来看另外一个上楼梯出来了哈，那接下来3675的什么？德微也是功率元件涨价，Michael 老师提前帮你抓出来的功率元件涨价出来之后，转红出现买进讯号之后，来一路红我就什么一路爆，一路红一路爆很重要。很多时候不是你不会赚，是因为你抱不住，对不对拉回要不要买？要，因为还是什么颜色？还是红的，好不好？来，还有8261的富鼎也是一样，涨价概念股，功率元件涨价都是相关的，好不好？Michael 老师一起帮你整理好。还有什么2481的强茂也是一样，功率元件涨价你就要特别注意的，力道 K 线也是红的，当然不要放过它，好不好？好，那你说老师啊，为什么很多人喜欢看我的节目因为常常我都提前发现，甚至呢，有时候呢 ，Michael 老师比新闻还要快，新闻还没出来就知道，老师你怎么这么敢讲哦？对啊，我都有证据的来，什么意思？来看今天什么新闻？来，如果你今天有看新闻的话，你就知道，来，今天一大早新闻出来，大家都在讲这个说，什么宇瞻啊，对不对？这个去年怎么样？怎么样？结果发生什么？赚赢去年什么一整年？老师这句话好像有点耳熟，对不对？是今天才知道吗？不是啊 ，Michael 老师怎么样？有一个人就在这里啊，谁告诉你是新闻？新闻10个小时前出来 ，Michael 老师好几天前就告诉你了，好几周前就告诉你什么宇瞻有没有挑战赚赢什么？去年一整年，这个就是分析师的功力啊，对不对？如果今天一个老师好，老师可以提前告诉你说未来新闻会跑出来，那你提前先布局，等新闻跑出来，大家帮你抬轿，这样不好吗？所以这个老师厉不厉害？有，这个老师蛮厉害，只有4个字啊，叫哪4个字？完全命中。完全命中啊！什么叫完全命中？新闻还没出来之前，对不对？新闻还没出来，老师先告诉你，结果今天你就怎么样？这样多好，有什么好处？有啊，今天就给你怎么样？给你一根涨停啊，送你一根涨停嘛。如果你今天新闻出来才去追，来得及吗？维护啊，对不对？所以老师好在哪里？好在这里所以有时候我叫你找，就要特别注意找。比如说像我叫你找什么，礼拜一我叫你找这一支，我说它财报好到我无法忽视它，还记得吗？对不对？哪一支355的什么博士旺？礼拜一我叫你找昨天涨停，今天怎么样？又涨停，又涨停，又来了，来，今天最后一个重点压轴来了，赶快找到它，在这里台积电法说会既然很好，开出史上最好的获利，最好的毛利，同学啊，它毛利高达66%，66%表示什么意思？做一片怎么样？赚一片。人家以前说第一总共谈起做一星，第二讲卖冰，对不对？没做一星了，现在不是了，现在最好赚第一是什么？台积电，第二还是台积电，第三还是台积电。为什么？因为它毛利高。好，那你说赚翻了，外行人看热闹，内行我们看门道，对不对？来，赶快找到它。我边讲你要边找，你不要只听我讲来，魏哲家说什么？他说产能very tight。对，什么叫 very tight？ 产能紧，很紧，非常非常紧。表示什么？台积电的供应链未来的生意怎么样？好，很好，非常好了。你要解读成这样子啊，老师，那问题怎么选？我本来今天只挑一支，但是我发现我这2支我都不想放弃，都不想舍弃它。为什么？你知道吗？来看一下，宏硕股价在这里，本益比多少？70。你看不错了自茂股价在这里，本益比80。来，你看这2支，你看什么叫本益比？本益比是股价对不对？除以什么？除以 EPS 嘛，除以每股税后盈余嘛。来，这2支的 EPS 多少？一支30。一支多少？一支25。同学啊，你看有台积电供应链这么好的，结果居然本益比有30跟25的你不能没有它，你不能你现在打开台积电供应链都是50、60起跳，对不对？你看比如说万润80本益比，星云多少？星云55。所以我说这2档根本就是什么？台积电供应链的最后2颗钻石了。
最后2颗钻石了，所以你最后30秒钟哦，你赶快花一点时间好不好？哦，很难得找到台积电供应链本益比还有什么？还有这么低的，为什么本益比会低？要么就股价很低嘛，要么就赚很多钱嘛，公司在这里啦，对不对？所以这2只你一定要找到它。为什么？你不要到时候等到本益比剩下80、70、60、100多的时候，你又后悔了，股价就喷出去了哦。所以我帮各位好不容易精挑细选找出来，台积电供应链居然本益比有这么低的，赶快找到它哈，左上左下，右上右下。这是 Michael 老师这礼拜送给你最好的礼物，下礼拜搞不好就喷出去了，你不要说来不及了哈，送给你了。影片看完喽，太精彩了，对吧？不要走开，说明栏有大标股，赶快领起来，领起来哦！